这个夏天气温狂飙，水上旅游大受欢迎，在大陆也是如此。特别是沿海城市靠海吃海，趁着夏日旅游旺季发展海景旅游。像是这艘流轮在七月才下水，已经有上万游客搭乘出海。还有许光汉拍电影的海滩也成了网红景点，周边的渔民也跟着发了一笔观光财。绿白相间的灯塔在湛蓝的海洋衬托下格外清新，小岛的标志性建筑是电影的取景地。在许光汉的电影带动下，这个小岛成为夏季热门旅游景点，但想拍到许光汉同款灯塔得有点耐心。潮水渐渐向两边退去，等到海中沙洲若隐若现才能步行到岛上。它有一个浪漫的名称，天使之路，当地人俗称双面海。体验了就白来这一趟了，白晒这么多太阳了，挺美的。那时候网红嘛，我们就跑过来看一下吧。东山的话是被称为那一个天然井喷，左耳啊，还有那个综艺我们来的啊，都是在我们东山拍摄的，资源是很多，就是没被开发，还正在开发当中，是一个比较没有商业化的一个旅游岛。这里还有个秘境鱼骨沙洲，想要见到庐山真面目，需要天时地利人和。风中俯瞰，浪花撩拨沙洲，像是一条金鱼，又仿佛像是鱼骨。随着潮汐大小、风向不同，任凭想象。需要等待，但是觉得这个等待的时间也是值得的。大海塑造的美景绝非浪得虚名，淘海为生的渔民意外赚上了观光财。单靠一个旅游景点，然后为该村子带来收益的这种案例吧，是比较少的，收益大概是近千万左右。海景旅游从岸上发展到海上，搭上游轮出海去，换一个角度感受海天一色，无敌夕阳美景。看日落，看大海，对吧？我觉得非常感觉非常好。以落日余晖、海风徐徐这样为卖点，那么这个也是目前最受欢迎的，就是经常出现一票难求的这种状态。夕阳时分，在游轮上看海格外有 feel， 特别在夏日五点半出海依然很有看头。这艘游轮今年七月才开始营运，短短一个月时间已经接待上万游客，很受欢迎。不管是舒适度还是安全度，都是按这种顶级豪华的这种标准去打造的。大朋友看夕阳拍美照，小朋友们也不无聊。卡拉 OK 包厢里，孩子们可以高歌好多曲。唱完歌之后，想留下自己帅气的身影，来到这片荧幕前就可以。摆好姿势之后，系统会自动去到背景，再合成人气景点。只要一部机器就可以让小朋友们打发很多时间。还挺好的，我觉得就是那个，如果能那个我再往下一点就好了。来，你要躲在底下，灿灿走快点，灿灿。游轮上吃吃喝喝的当然也少不了，烤香肠、水果冰都是台湾人很熟悉的街边小吃。二楼这个水吧是跟台湾奶合作的，那么主要围绕这个音乐主题，为水吧这种可以做一些这种台湾的小吃。尽管是炎炎夏日，依然抵挡不住游客出海的兴致。大陆沿海城市趁着夏日旺季抢攻大海上的旅游商机。新闻追求真实，说好的不缺电呢？小小的人为舒适就发生这么严重的状况，这就是我们的超前部署吗？事件抽丝剥茧，我们怎样？快筛试剂就是买不到，黑暗期即将开始。我们理性思考，我觉得这个字眼有点太重了。台湾，你真的准备好了吗？您信赖的选择，东森晚间新闻。